也不公平。你的大，才不是呢，你的比我的大多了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们把一个蛋糕分成了2份，可是佩奇的那个比我的大多了。才不是呢，明明是苏西的大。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我来帮你们分蛋糕吧。好了，现在公平了。一点也不公平，佩奇的比我的大。交给我吧。这回公平了吧？还是不公平，苏西的大，这个好办。行了，这回公平了。不公平，还是佩奇的大。知道了。这回好了吧？一点也不好，苏西的大了。再给你们分一次吧。行了，这回公平了。一点也不公平，还是不公平。我再分一次，这回绝对公平。好了，这回绝对公平了。下回分蛋糕再找我。哎呀，不对，我们的蛋糕呢？我一口也没吃。